10月16号的台视晚间新闻，我是吴凯文。泥沙台风外围环流带来的雨弹狂炸宜兰，台七线大规模走山。周日台七线85到87公里多处土石崩塌，至少有17辆车受困，而其中包括一辆载着云林来的旅行团游览车，还有罗东圣母医院有4位医护人员也受困。下午现场又发生了大面积走山，土坡整片滑落，场面触目惊心。哎呦，这边来的话得了！一大片山壁不敌雨弹狂炸，整片树林就像溜滑梯般跟着雨水向下冲。再换个角度看，怎么救了我母亲呢？眼前好好的山大坍方，缺了好大一块，居民大声惊呼，走山画面实在触目惊心。宜兰县大同乡台七甲线道路大崩塌，整片山垮下来，上面还有住户。每秒钟都有土石持续滚落，居民不禁担心起山里还有没有住人。妈妈又掉下来了呢！哎呦，好可怕！受泥沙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宜兰豪雨不断，台七线大规模走山，还有多处传出土石坍方意外。这是后方的土石流，道路中断，车辆进退两难。圣母医院的山地巡回医疗团队受困山区，现在土石流已经超过2层楼高、3层楼的了，这是一共有17部，土现在大概一直挤。因为前后夹攻的土石流，我们现在命在旦夕呀！医护战斗语气真的好害怕。同样受困的还有云林旅游团，来宜兰游玩也遇上坍方意外，相关单位只能先出动机具来救人。是我们现在想办法把那些面包跟饮用水哈，就想办法看能不能先接驳到对面去了。现在就是因为泥流还很大了，所以说我到现在人员都还没有过去，我的重型机械都在这边还在清理当中。被土石流前后夹攻，受困民众一条心，只能悬着盼望台风惊魂尽快落幕。这里来综合报道。